电脑装好没有啊？面包，那么咸，等会把外面那台机装一下。OK，老板，不能。面包，电脑装好没有？面包，开饭了吗？开了，猪肉做面包。真的？吃，整天就知道吃。电脑装好没有啊？还有一点点。那你刚刚在干嘛啊？我刚刚在想东西。那你想到了什么？该吃饭了。